而在地震过后，花莲市中山路一处平房惊传火警，附近的居民先是听到了两声的巨响，接着又窜出了火光，吓得赶紧报警。而消防人员赶往现场后扑灭了火势，所幸没有人受困。但是火警是否和地震有关，则有待相关单位来调查厘清。远处传来警铃声响，火焰从房子内不断窜出，消防人员立刻用水柱对着烟雾不断喷洒，用锯子猛烈切割，交锋处出现零星火光，消防人员试图破坏铁窗，攀爬至屋内进行救援。大哥，你是里面烧起来是不是？来，消防人员在屋内布好管线，屋主则在一旁协助救火，看起来情绪紧张。因为早上9点多才刚被一起有感地震吓到，没想到一波未平一波又起，地震后约20分钟，花莲市中山路一处民宅突然冒出火烟。他们烧起来，烧到我们后面。啊，你们后面是什么厨房对不对？没有，还没有到防火巷。屋主表示，由于最初起火的民宅前方有堆放回收物，火势迅速向后方延烧，波及到隔壁自己的平房。不知道就蹦蹦，有蹦蹦的声音啊！附近邻居更激动表示，地震过后有听到蹦蹦两声，随后就看见浓烟冒出，让人怀疑这起火警是否跟地震有关。该处的房屋里面确定是没有人员。哦，那本局顺利于30分钟后控制火势。那详细的起火原因要待我们本局火调科专业调查之后才能做判定。不过是否跟地震有关引发电线走火，还要进一步厘清。一个早上连续两个突发意外，也让附近居民整个上午都不得安宁。记者徐丽琴、林英文花莲采访报道。